菩提禅心，以法入戏，以戏说法，改编自正言上人的静思沉语《法譬如水》，将佛典故事用歌子戏的方式呈现，结合国内优质歌子戏剧团共同演绎，欣赏优美歌调的同时，更能透过佛法体验人生，洗涤心垢。9月3日起，大爱电视《菩提禅心》。